好，我是然姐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省电的小方法，让咱们家里面的空调随意开，再也不怕费电了。我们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看吧。空调是咱们家里的必备电器之一，但是在开空调的时候，电费上涨也是比较快的。相信很多朋友的家里啊，一开空调跟然姐家一样，一天到晚都没停过。那么这个时候家里的电费每个月都要多出来好几百。后来一个电工朋友告诉我，肯定有几点没做对，所以家里的电费花费这么大。第一个就是一定要清洗过滤网和散热片，不管是挂式的还是台式的空调，里面都是有过滤网和散热片的。如果想要把电费省下来，清洗肯定是少不了的。空调一般都是夏天才开，中间的间隔时间比较长，所以过滤网和散热片上面是有很多灰尘的，这些灰尘对于空调的制冷是有一定影响的，而且如果长时间不清洗，对于咱们的健康也会有影响。所以那么我们经常来清洗散热片，对于省电还是有很大效果的。这个然姐已经试验过了，如果朋友们是在夏天来清洗空调的过滤网，会觉得吹出来的风更凉爽一些。如果是在冬天清洗过滤网，也会觉得家里面的热风出来的特别快，房间暖的也特别快。有的朋友在使用空调的时候，很多人为了让身体舒服一点，就经常会将温度控制在23度，这样不仅凉爽，而且电费也会要很多。在控制温度上面，主要将温度控制在28度，有些人啊可能会觉得有些热，其实并不会。这个时候还要在房间里面放上一盆水，首先28度跟室外的温度会差很多，这样就能够减少电耗。其次，水也可以降低家里的温度，一般是可以降低1到2度，这样家里的温度就只有26度，不仅省电，而且有利于身体的健康。第三点，一定要设置睡眠模式。很多人在晚上开空调的时候，经常会忽略这个模式，所以才导致耗电量比较大。在睡觉的时候可以调睡眠模式，这样对于省电效果非常好。没有睡眠模式也可以给空调定时，只要家里的温度降下来了就可以了。如果担心被热醒，那么可以加个电扇，这样也能够使整晚都不热。大家回去可以试一试，特别像现在这个温度，外面的温度都已经比较凉了，家里面在使用空调的时候，把过滤网清洗清洗，会觉得热风啊出来的特别快，也不至于费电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我的视频欢迎点赞关注，了解更多的生活小妙招、小常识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